各位钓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三木垂钓。我现在是在天津武清的老米店闸桥。因为昨天下了一场雨，所以这儿今天的鱼情不错。看见钓了不少了。看一下行吗？你滴一下，滴一下，等会。不错不错不错，这里有个2斤了，多谢你啊，多谢多谢多谢。又来了。我发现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，就是有一位钓友他在用2根鱼竿同时做钓，但是呢，只是右边这只鱼竿在平冰上鱼，左边这只鱼竿的浮漂呢一动不动。这种现象真是让我百思不得其解。又来了，你看，哈哈，这太爽了。这个头还挺可以。又来了，右边这个漂又来了，又上了，哈哈，真行。一分钟都不要，还有一条鱼。哇，真好啊！一会儿一个，一会儿一个。这能看着就不错了，这长的我都看不着。我特意上天里边。你看又来了，你看，老是右边这个竿上鱼，这真怪啊！左边这个一个都没上过。这邪乎啊！你看，2根鱼竿就是右边这个上鱼。两个漂离得不远，就在一起，但是就是右边这个漂上鱼，右边这个竿上鱼，真怪。反正我是没看到他左边那个上，是吧？目前没看到。那钩它俩不一样。钩不一样是吧？这位钓友说，造成这种情况的原因可能是钩不一样。现在这位钓友将左边鱼竿上的鱼钩换成了另外型号的鱼钩，下面我们来看看钓鱼效果将会怎么样。左边的来了，对，把钩一换还真来了。哈哈，这真是可能是跟钩有关系啊，这个是挺大的一对呢。一对，好，哇，看样子真的跟那个钩有关系啊！一换钩就上鱼了，你看看，这鱼还挺可以的，个头还不错。又来了，又在吃。又来了，你看看，换了钩就不一样了，你看，那真是有意思啊。看着那个钩还真不上鱼啊。我看看你那个钩是什么钩？那个就这个钩是吧？刚才就是这种钩，它是带了那种荧光的那种啊。这个钩不上鱼，
不知道什么原因。换了钩之后就马上上鱼。真怪啊！就是这种啊，它钩柄上带有一种荧光。你看又上鱼了，你看。它换掉这个带荧光的钩之后呢，马上就上鱼，这怪事儿，真怪。刚才左边这个竿从来不上鱼，就这种钩呢，这怪啊，以后要注意啊，这种带荧光的钩不上鱼，嘿嘿。